大家好，我是雨说。最近一支来自台湾捷运爆红的影片，可以说是直接踹开了世界的大门。有时候这一扇门已经快关起来了，我们就要把它踹开。你一定也有看过，就是那场捷运优先座争夺大战。一个年轻的男子在捷运上与阿嬷起了争执，最后一脚踹飞的影片。这支影片不止在台湾疯传，网友还发现这段影片已经被翻译成英文、日文、印尼文，甚至连俄文版都有了。其中一支英文版的影片，截至目前为止，在抖音上的观看人数已经冲破3000多万，真的很夸张。后来各大社群平台上开始出现模仿潮，不少年轻人跑到捷运车厢内重现飞踢的名场面。不好意思，可以帮我拿一下吗？你们这些网红在花莲就是在作秀。不好意思，谢谢哦。而且不只是台湾人模仿，连外国的网友也开始出现模仿潮。只能说台湾要爆红，谁也挡不住啊。那我们先来了解事情是怎么发生的。大家可以先帮我按赞、追踪和开启小铃铛哟。在影片中是一位70旬的老妇人，可能是对坐在优先席上的年轻乘客不满，先是情绪性的用她的手提袋向对方的膝盖攻击了过去，但她真的挑错了对手。这位外表清秀的年轻乘客，他先是轻轻的把他的提袋交给旁边的乘客，就在老妇人要发动第二次攻击的瞬间，他利落的用脚挡下，接着立刻起身，一记干净利落的飞踢，把对方请到了对面的座位上。他随后用流利的英文对那位妇人说 You can try one more time。直到这个时候，这位阿嬷才惊觉，因为他是男的啦。这惊天的一脚，不止踹醒了车厢的乘客，也踹遍了全世界的网络。很快的就有媒体报道，这位穿着女装的年轻人是台大的毕业生，2年前刚离开校园。有学妹回忆她在校的印象，是一位气质优雅的小姐姐。看了影片后直呼难以相信，没想到平常很有气质的她会有如此的爆发力。而影片中这位小姐姐在反击前冷静地将提袋交给旁人保管的画面，也意外地让日本品牌三宅一生获得了最成功的免费广告流量。许多网友都在影片底下留言说，三宅一生行销部拼死拼活打的广告成效都比不过今天捷运上的一个飞踢，真的不得不佩服网友的留言。随着这段影片的曝光后，网络马上就炸锅了，吸引到许多网友现身表达他们的想法。有网友认为，正义哥只是在被攻击的当下击退恶意攻击的人，又没有追打对方，这不算互殴吧？还有网友说，摆明就是想欺负弱小，才发现踢到铁板。甚至还有网友留言，难道要让富人一再攻击致伤才能告伤害吗？法律是保护被害者，不是保护加害者吧？但也有人认为，怎么可以踹阿婆？老人家那么脆弱，而且老人不对是老人的事，你踹老人就是你不对。况且老人如果被你踹受伤骨折了怎么办？你被老人告是可以成立的。正如这些网友说的，那一脚是出了气，但从现实角度来看，这样踹人的行为可能会为自己带来麻烦与法律责任。很快的，台湾媒体也报道说，由于两人在捷运上的斗殴，已违反社会秩序维护法第87条，警察将通知两人到案说明，最高可裁罚1.8万元。随着这部影片的爆红，大家开始发现这位阿嬷根本是捷运上惯犯等级的传奇人物。一堆网友开始在网络上认亲，说自己被他搞过。有网友分享，之前有一位女生，也许那位女生胖了点，但女生身体不舒服，坐在不爱坐。这位阿婆就说，胖子有什么好不舒服的？胖子身体就是要好才对啊，不然你吃那么胖干嘛？旁边明明就有座位，阿婆就是要女生让她，超扯。这阿婆也不是第一次这样了。看到这个留言，真的觉得很傻眼，这根本就是霸凌与歧视别人。我也遇过这位阿姨，当时我怀孕30几周，坐不爱坐，这位阿姨就拿伞敲我的膝盖，说她东西很重，要我让位。看到怀孕的孕妇还被这样对待，这根本是欺负弱势族群，非常恶劣。爆料还没完，这位阿嬷的事迹甚至可以追溯到10几年前。有待过中研院的网友爆料，这位阿嬷是院内有名的会议蟑螂，绰号白发魔女，专门混进各种研讨会闹场，狂拿点心，还曾经因为拿太多点心而被工读生制止，就直接拿蛋糕丢人，非常没有礼貌。然而事情还没完，最夸张的是，就在捷运事件的隔天，这位阿嬷就在超商被警察抓了。警察一查身份，我的天哪，她竟然是因为好几条窃盗案被判刑，结果没去报道的通缉犯。尽量拍，尽量拍。早在9月30日，也就是他在捷运事件的那一天，被发布通缉了。一个通缉犯还敢做事那么高调，也真的是让人大开眼界。谢谢，尽量拍，尽量拍。来，我们尽量拍。
被抓之后，阿嬷被送回士林地检署确认身份。检方查出她其实已经拘役40天，还剩下15天没执行。因为拘役可以换算成罚金，她后来直接缴了15000元，把剩下的刑情折抵，就马上被放出来了。就在捷运踢人事件过去几天后，这事件的关键人物优雅小姐姐首次出面受访，还原事发经过。在我上捷运之后，我就是安静的坐着。在这位曾姓乘客上车之后，他就非常主动的，就是刻意的针对我，然后走过来挑衅我，然后用中文、英文，然后还有肢体来羞辱我，然后就是意思是说叫我滚开，不爱坐。然后在他多次的挑衅之后，他认为我可能听不懂中文，他就开始跟我用英文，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我后来用英文回应他的缘故。在他眼中，我就是年轻的女性的外国人这样，然后他就是要教训这个刚购物完的外国人。在此之前，他就已经有攻击我数次，他很明显的就是有拿其中一个袋子，然后要继续击打我，然后被我的脚挡开，然后我用另外一只脚将他就是用力的推到远处，因为我希望能够就是透过这样的行为保护好我自己。因为这种种，其实我觉得我还是希望能够跟社会道歉，希望不要造成大家的纷争。那么大家认为到底该不该取消博爱座呢？博爱座有设立的必要。废了，不要倚老卖老。我也70岁了，不要觉得谁都要让你，没有人欠你，欠你的是你儿子，需要人家让，你叫你儿子买部车子都不用让。快80岁了，我为什么不能做博爱座呢？要让你是他的本分，不让也 OK 啦。这事件从一开始单纯的让座纠纷，到后来网络上的两极化探讨，它让我们看见这个飞踢的背后藏着大家对公平尊重的渴望，也提醒我们，很多时候眼见不一定为凭，每个冲突的背后可能都有一段你想象不到的故事。那么你怎么看这次北捷优先座飞踢事件呢？留言跟我分享你的看法吧。好啦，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喜欢这部影片的话，请帮我大大的爱个赞，然后订阅和支持我们的频道。每周我都会更新2部影片。我是雨雨，下次影片见喽，拜拜。耐老第一式，吃我包包。いつやみやけ？いつのかな？可以帮我拿一下吗？吃！走了吗？法师把他带走，法师把他带走。